哎，只要你够暴力，它就没有喊不上去的东西。这个大小大家可以对比一下，玩游戏玩累了还可以滑滑雪。哎，我这个管道现在已经零下29度了。The 3P air conditioner can have a cooling capacity of 7,500 watts. 坏了，漏水了。That's cool. Thank you. 呀，我的显卡！这是一张七彩虹送我的 RTX 4090 Vulkan OC， 也就是4090火神。哦对，4090不能按张，要按块儿，因为它的整卡重量接近2500克，也就是整整5斤沉啊！如果你对这个数据没有概念，那可以尝试同时拎起5瓶快乐水，它们的重量是差不多的。对于如此珍贵的电子产品，我们当然要细心呵护、精致保养，所以。说实话，整个拆解对比307火神来说，甚至还简单了不少。擦干硅之后，这颗亮闪闪的 AD102300 核心就是4090的本体了。内部使用 Ada Lovelace 架构，采用台积电4纳米工艺打造。另外 ，Ada Lovelace 这个架构名是取自现实人物阿达洛夫莱斯，这个人编写出了历史上首款电脑程序，妥妥的算是程序员们的祖师娘。NV 能用这么厉害的名字做架构，那是对自己的性能可谓是相当自信。第3代 RT Core 第4代 Tensor Core DLSS 324D DDR6X 显存8K60赫兹 HDR， 反正是 buff 拉满。从各种测试结果来看，4090比3090 钛有50%到75%的综合提升，而部分场景下的使用功耗甚至要比4090钛低。但从拆解来看，显卡 PCB 跟3090钛也没差多少。4090火神的散热模块很服务器，底部均热板，上方导流鳍片，然后中间串着9根8毫米热管，并且因为散热体积变大，风扇直径也得到了加强。照这么发展下去，显卡上12厘米风扇指日可待。在这种散热条件的压制下，单靠 4Max 整机功耗显示为503瓦，但温度基本稳定在了72度附近，风扇转速仅为63%。虽然成绩优秀，但大家总会觉得4090太大太重，甚至我已经看到过不少散热器装空调的评论调侃了。哎，等等，空调，并且据我进一步统计，提出空调压缩机等建议的观众多达100人以上，占据投票榜首，甚至还有单独发邮件过来的。按照苏达式理论，当一个产品变得足够大，那么它就不会被人吐槽体积问题。那为什么不给4090弄个空调散热呢？来，1、2、3，走。好辛苦。哎，只要你够暴力，它就没有喊不上去的东西。The year in the making, the GeForce RTX 40. That's beautiful. The 3P air conditioner can have a cooling capacity of 7,500 watts. And we have the important RGB. That's cool. Thank you. 这就是我们新显卡的散热器，这个大小大家可以对比一下，比我都大。我们用了极其精良的工艺进行了焊接，并且保持了原有的风冷结构，直接实现了1+1大于2的散热效果，天才设计。现在显卡表面的温度是30度，哎，我们只要打开散热器。只要短短的33秒，温度来到零下10度。什么叫散热器？这才叫散热器，好吧？我再给你的制控中心随便一拉，听听音乐一跑，哎，现在主频在3150，功耗在534瓦。我已经帮你们验证过了，
不需要实验室，普通环境跑3G 也是可以的嘛。如果用热成像看的话，我这个管道现在已经零下29度了。事实证明，我这个氦气高堆的还是不够多，要不然我的显卡还能更亮。4K 光追全开，稳定在100帧以上。哎，这才是真正的夜之城，好吧4090这张卡在 PC 的水桶效应中已经超越其他顶级配件，不是显卡跑不满，而是 CPU 成了瓶颈。这也是为什么所有游戏都要开 4K 最高画质去测试。如果是1080p 屏幕，那显卡真的是用脚在工作。就拿 4K 分辨率下的 Minecraft 来说，将近2000的帧数，但功耗最高也不过200瓦。这也侧方面看出换工以后的能效比是真的高。如何吃满500瓦的功耗，还得看你大 MC。4K 全高画质带光影的情况下，能达到400多帧，爽呀！事实证明啊，我们这次的改装非常成功啊，甚至下次可以直接把整台主机装到里面，这样既节约了桌面空间，又进一步提升了散热效果，这真是个天才。就是得戴着耳机玩游戏有点费劲，一天下来可能得带助听器了。哦，哇，这么快它就化掉了！坏了，漏水了呀！我